定估嘅。我自己咧，其實想試一下只藥明康德。我根據呢一個套路，咁你既然都入咗藥明生物啦，喂，咁同埋諮詢文件都講過嘅，藥股個技術含量是低的，即是藥股在那個恆指成分股不算太高的比重。那其實你是不是有機會試一下隻藥明康德呢？那近排大家都知道藥明康德都跌了不少的了。那當然這幾天又彈回上去了。那叫升了沒呢？其實那其實就叫升回不少的了。那我覺得如果你說個價靜靜地，我會試一下它咯。不過 很多都要視乎禮拜五臨收市前的表現了。